宝马原厂车门储物盒呢是黑色的硬塑料，放这些东西之后呢会特别的响，尤其是开车的时候会一直在这里碰撞，一响声特别的烦人。而且呢在时间久了之后呢会划出很多难看的划痕，消除不掉。我们呢可以安排这样一套纳帕皮材质的门板储物盒，背面呢用的是柔面的材质，可以保护我们的内门板。这种方法非常简单，就直接把它塞进去就可以了，边边角角塞到位。和我们的车门呢非常贴合，并且呢几乎是可以做到零色差。这样在往里放东西的时候呢，声音呢就小了很多，在开车的时候也不会有那种烦人的响。晚上它可以反那个氛围灯的光，4个车门呢都可以安排上，需要的时候点击左下角小黄车。拜拜。